这个叫什么菜呢？干锅什么？干锅虾呀。这叫干锅虾？这不是虾吗？啊，这个配料还挺多的哦。那肯定了，那虾多贵呀、啊！啊，你开餐厅，你全部放虾呀？这个是在一个大学啊、应该是一个美食街吧，就大学生的。有的，我本来以为大学生消费挺便宜的。贵吗？你点这个贵吗？88。这个也88。但它这种，它分量很大的，就是价格呢也算很合理吧。这种够四五个学生吃的。就这么几个虾，没有半斤虾。这个虾好像还不怎么新鲜哦。将就着吃呗。家庭式消费太贵了。啊，配菜还挺好看的。他刚刚不是给上去喂保时捷了吗？但是人家给我。在跟小九在这里找那个温莎店，刚刚导航到这里的，结果这边是一个步行街，找不到在哪里，车子不可以进来嘛。现在在这里再绕一圈，看一下在哪位置有的。这里应该很贵的，因为这里是一个比较繁华的中心地带嘛，应该挺贵的。已经绕了一圈了，就是没看到。应该不是开在一楼的，应该是开在商场里面的。这边很豪华的，这边是云南的一个首府昆明，昆明市。不是有办公室不是有个咖啡机吗？你要不要买咖啡？那里有咖啡卖。云南那个小豆咖啡啊，小粒咖啡啊。好喝吗？云南是产咖啡的呀。不是。不是越南咖啡吗？云南咖啡。云南有产咖啡的。那我去看一下，我去看一下，他说这有咖啡，因为我平时也挺喜欢喝咖啡的，因为可以提神嘛。云南小粒咖啡，这个，这个怎么卖的？太贵了，他说380，一包是一斤的嘛。太贵了，真的，在网上面随便买一种那种几十块钱的那种都很好的。终于找到这两个了，看一下咖啡，结果两个人不见了，找到了吗？我觉得这个导航在玩我们。导航不对啊。导航到那里，是不是？刚刚是不是看100米？啊，现在呢？现在170米往前走。还走3分钟，嗯，你看吧，我跟你说，掉头是不是？绝对不是这个店。这里已经走了好几回了，刚好停车就停在这下面去啊。你看没有？终点是在这里，就对面那栋楼啊。但是刚刚终点又是在那里。方向不好寻找，来试试只能冥想性。刚刚发，他说在这栋楼，现在说什么这栋楼？这个有点难找哦。这里已经绕了有3圈了，这个导航一直说是要么就在我们后面，要么就在我们前面，一直找不到这个店。这个应该是找不到了，因为上面我们刚刚走上来的，上面全部都是专卖店，没有。是不是人家关门了？没有，他那么早关门的，刚刚上
去山顶看。对对吗？它现在开始往上走，是不是？有进店，你别碰我，这样子退出。好。准备出发，全程这个不是不行的呀。大约需要2.1公里呀、啊。导航错了吧？你点路线，点路线。对，不行。步行导航开始，夜间开启智能。130几米，直走。终点就是那栋高楼啊。但是我们刚才走到那里了呀，这里我们刚走到了呀，那里卖鲜花饼，那里上去。啊，没几没有、啊。那里没有啊。再上前去看一下。他们都准备。